你跟他是有交往吗？就大家年轻人交朋友了，那也还在大家了解，我觉得挺好的，用泳才聊天才聊得起来嘛。我觉得相处起来都还不错。健身室当然也是看新闻知道，没有觉得有影响。是约会吗？是去哪里？没有吧？那徐威儿子这个你有知道吗？就是江大学。知道，我知道啊。跟他讲，你没跟他讲。29岁，他应该他其实从来我们也不会去聊，也不会去过问，我也不会特别跟他讲。旁白哥抱抱徐威学霸儿江大成任雄尼，相处起来都还不错。我希望我可以在这两年内，让不管是台湾、中国大陆或者是世界上的电竞圈的人，知道江大成这个人。是江大成一举成名天下知了吧？身为英语补教天后徐威的独子，台大经济系毕业，爱打电动的他转战北京中国数码文化搞电竞，因 COVID-19 疫情返台。晚上吃什么呀？今天晚上吃这个麻油鸡。江大成是个爱下厨的好汉，结合兴趣与本科专业经营起电商卖吃的，知名度再攀一个高峰，是因为胡瓜啊，不是因为2023年10月胡瓜被曝和乐天女孩熊妮走得近。周刊好奇就跟跟看熊妮到底有没有情人啊，结果拍到一个开宝马代步的男生与她互动亲昵，时隔多日之近才发现原来他是鼎鼎大名江大成。你跟他是有交往吗？就大家人交朋友了，那也还在大家了解，我觉得挺好的，用泳才聊天才聊得起来嘛。我觉得相处起来都还不错。健身室当然也是看新闻知道，没有觉得有影响。是约会吗？是去哪里？没有吧？那徐威儿子这个你有知道吗？江大学。知道，我知道。阿姐，你今天干嘛？我没跟他讲，你没跟他讲。29岁，他应该他其实从来我们也不会去聊，也不会去过问，我也不会特别跟他讲。我没有跟他讲过这件事情，我这样也很矫情，知道吗？就我明明承载着作为徐威的儿子说好处，但是我同时我要说，妈，你害我压力很大，这不是很矫情吗？妈妈的光环很强，所以呢，我就会从一直一路以来得到的肯定，我会不知道是因为我自己的努力能力得到的肯定，还是因为我妈是徐威给我肯定。直到24岁，我去上海做电竞的那一年，根本没有人认识徐威是谁，但是我一路也从小的战队经理一路爬到董事长特助，被所有人肯定，然后加薪升职什么之后，我就说哦。我找回了属于我自己的自信啊！我原来我行，我能行，我是一个还不错的一个年轻人。之后反而就可以坦然接受爸妈的帮助。三立娱乐新闻啊！我原来我行。报道。